也就是水往上流，然后叶子在那飘。它其实这边是往上的，地平线是往上的这样子，然后叶子就往前进。这往上流还蛮有趣的，不知道是什么原理，可能往上看才知道吧。啊，这边可以看到地是往上的，然后水却是往前的。从这可以看得更清楚，你看这边是往下，然后这边是往上，然后水是往这边流过去的。这边看很明显，有那的叶子，好，或者说现在是往上爬，但是它却不断的往前流。